suckers. Do it, do it, just do it in the air, sucker. Do it for the dance suckers. Do it, do it, 난 지금만은 깊이 쟁겨. Do it, 이제 보여야 해 너의 감정. 大家好，我是 Skill League 的训练师 Jeff。那前几天呢，在 IG 上有朋友问我说，为什么他们在做胯下变向时速度不够快，胯下变向时没办法有效去过人？那其实呢，我自己的学生刚来的时候也有类似问过我这样子的问题。那今天呢，我想跟大家分享几个在做胯下变向时常犯的错，以及几个在做胯下变向时能够帮助你提升速度的一个方法。如果你还没订阅我们的朋友，请赶快点击下方订阅。那记得追踪我的 IG， 因为上面会放很多我 YouTube 没有上的影片以及训练的菜单。第一个常见的胯下变向动作呢，它会是内侧脚下球。内侧脚下球的同时，去启动我们的胯下分腿的动作。那这时候很多人会犯的错，他会做一个小小的并步，再去做加速。那其实这个并步这个动作呢，它不是说是不对的动作，只是它如果是用在变向来讲的话，启动速度太慢。因为呢，并步这个动作它比较偏向于是在做试探，好比说像是 Kevin Durant 或是 Rose， 他们在启动前，他们会有一个胯下做一个小跳步，胯下做一个小跳步。那这个动作呢，它其实主要是要寻找切入的角度。所以呢，如果你是在做胯下变向时去用这并步的话，你的速度会出不来。이런 힘 이런 젊음 이런 배열의 숨 한 번도 느껴본 적 없어 진짜 내 안에서 항상 꿈틀대던 그놈이 깨어났어 Everything looks so hard but now it's so easy Do it in the air In all this while my granny found Jesus Do it for your real supporters那胯下变向要怎么样做会比较好呢？一样也是内侧脚下球的同时，由内侧脚启动我们的分腿胯下。可是这时候我们不做并步，我们是直接用你的内侧脚向前踩去下球，去直接去做切入。那这个方式呢，才能让你的胯下变向是一停下来就可以马上去做加速的动作，而不是用并步，因为并步必须要等到落地完了之后才能够去做加速。되려 했던 closed door 셔를 제껴 진짜 너를 보여줘 Throw yourself in the air Tell me 숨들이 제일 쓸려가는 중에 내감이 너와 같이 휩쓸리길 원해 Nope this ain't no wave Nope this ain't no happy hour Let's surf around shit Nope this ain't 어디 턱에 잠깐 빠졌던 shit This ain't 잠시 머물렀다 떠났지 shit 난 돌아갈 곳이 없어 이건 real life shit 그냥 졸라 특이한 새끼에서 A-list shit This is hit the rock bottom then come back up shit 이런 나도 괜찮다면 레고 성 작업 같이 가져 no betrayal。那第二个常见的胯下变向动作呢，它一样也是由内侧脚去做发动。发动之后，分腿胯下的同时，它会是球先下，肩膀才下去，然后才去做加速。那这个动作呢，它不是不好，只是说它更偏向于在去做速度变化的时候。好比说，可能在起步的时候，胯下完，砰，你突然去做加速，你的肩膀会去做瞬间下压，砰，第二拍的时候再去做下压的动作。那如果你要让你的胯下变向速度更快的话，那你应该是分腿胯下完之后，球过的同时，肩膀也顺势跟着一起下去，然后走内侧脚，而不是启动内侧脚启动胯下的时候，球过肩膀才下去。那第三个常见的胯下变向动作呢？我们以有轴心脚的胯下变向来举例。假如说你今天下球1、2胯下的时候，这时候很多人犯错，他会做一个太长的步伐，等于说他在做胯下的时候，他的前脚迈得太大步。那可是这时候迈太大步的情况下，你会发现他是用脚跟落地的。那脚跟落地的时候呢，它是没有办法去做加速的，因为你必须要等到你的前脚整个脚掌，因为你不可能是用脚跟去拖动脚跟去做加速的动作，你一定是脚掌到整个到地面的时候，这时候还不行，你必须等到脚是这一个姿势，你才能够利用前腿的力量去做爆发。那不管你是内侧脚启动的分腿胯下，
或者是有轴心脚的胯下，你都必须控制好你的前脚迈出去的步距。因为如果你今天你的步距太大，第一点，这么大的步距你没办法去做爆发。第二点，很多人会有一个迷思，就是他认为过人的时候脚步一定要迈大，但其实过人主要还是要看你的角度。如果你今天你的切入角度不好，你就算是脚步迈再大，你就算是劈腿了，你也没办法过掉它。接下来我要跟你分享，在去做胯下变向时，能够帮助你去做加速的一个技巧。那首先，我们也是一样，由内侧脚发动分腿胯下为例。这时候你的前脚是在这地方，你的前脚可以向后去做拖动，让你的脚是马上是呈现这个姿势。那这个姿势呢，它能够快速的将你带入到一个具有爆发性的一个姿势。这个姿势，你可以利用你的前脚去抓住地面，去将你的后脚送出去。那这个动作呢，不管你是用分腿的胯下，或是有轴心脚的胯下，也都是一样的。哦，有轴心脚的胯下，到这里来是一样，将你的前脚向后拖动，让你的脚是呈现一个爆发力的姿势，一样是走内侧脚的方式去做加速切入的动作。那有些朋友呢，在去做胯下的时候，会有脚步迈太大的问题。那这时候呢，也是能够利用这个技巧，脚步迈太大的时候，也是可以利用这个技巧，将你的前脚向后拖动，马上让你的前脚是变成一个爆发性的姿势，再去走内侧脚去做切入。那这几点就是我比较常看到在去做胯下变向时，可能比较多人会犯的一个错误。希望能够帮助你在去做胯下变向时的速度以及过人的效率。那其实胯下变向还有很多的过不了人的原因，像是你在去做胯下变向时，你的角度不是那么的好，或者是你的空间不是那么的理想，也会导致于你过不了人的原因。可是这点必须要花比较多的时间跟大家去做解释。那我会在未来的影片中再跟大家讲解关于去做过人的时候的角度，以及过人的时候的空间的控制。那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记得按赞、订阅及分享。那我们下次见。